首先呢，我教大家这个神奇的咒语。我说1、2、3，念咒语，念得越大声，变得速度越快。这个咒语叫做“我爱儿童新乐园”。那1、2、3，念咒语。我爱儿童新乐园。非常好，现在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记不记得我刚刚有说，念得越大声，变得速度越快？刚刚这音量呢，大概到晚上7点52分就可以变出来了。来，大家开始等。不行啊！既然要看魔术，就是要看下一秒立刻见证奇迹的效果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待会我再说1、2、3念咒语，大家集中力气，将这个咒语念得越大声，变得速度越快。来，再一次哦，1、2、3，念咒语。非常好，现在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吹一口气。3条不一样长绳子变一样长的，掌声鼓励鼓励。谢谢大家掌声。